欢迎各位乘客。为了对神经质施压，现在法院先做了一个决定，就是扣押整个金华广场的一个土地。所以在这个住记没有解消之前，也就是官司没有定谳之前，你这个产权你不可以做任何转移。大家本来以为说这已经是对沈晶晶一项毙命，可是没有想到沈晶晶继续的负隅顽抗。负隅顽抗之后，你看到银行团现在也出手了。银行团要求几点？一个是你要增加担保，而且这个增加担保都要放在第二顺位。第二个就是你现在给我加速的还款。大家以为说现在这一招下来了以后，中石化绝对受不了的，中石化可能要妥协。可是没有想到，今天以中石化的董事长陈瑞龙为主，包括鼎越开发的总经理陈文可，一字的排开，开了一个一小时的记者会，什么话都讲了，但什么话也都没有讲。很清楚的是，我就是依约进行，依约进行，看起来没有任何的问题，但就很清楚，就是今天银行团，我跟你合约已经在进行了，我又没有任何违约的状况，也就是今天银行团，你要求增加担保品，你要求整个提前还款，看起来中石化并没有接受，中石化说我还要跟你继续谈下去。另外，现在台北市政府到底要不要停工？台北市政府敢不敢停工？我们看到今天也表达了他们的意见，也就是他们现在也吃定了。台北市政府，你不敢有任何作为是吗？如果台北市政府你不敢有任何作为，我这个工程就一直推动下去。我这个工程一直推动下去的话，现在谁也拿我没有办法。就看到昨天吴董在我们节目就讲了，今天看起来中石化还有鼎越他们并没有想要退让，而且看起来这完全都是沈晶晶在狱中做所有的操控，而这一场战争还会这样子继续打下去吗？好，我们今天请到全民的大方首位的财经专家黄叔叔，你好。大家好。好，这是美岛电报总导吴子嘉。大家好。好，第三位是资深媒体姚慧珍。大家好。好，第四位是资深媒体张宇轩。大家好。好，第五位是国民党的台北市议员游淑慧。大家晚安。好，第六位是资深媒体林一峰。大家好。好，待会呢，民党的台北市议员解淑慧也会加入我们的讨论。在整个金华广场案子里面，最重要的是今天中石化跟鼎越出来开了记者会，对，都开出记者会，大家讲你的态度到底如何？你到底要攻还是要守还是要退？可是我看不懂是，今天他都讲了，哎，这个东西无法操之在我啊，我们就遵守法律啊。那我都觉得，那你既然讲说你要遵守法律，你不是操之在我，那你不就退了吗？就你居然告诉我没有，竟然陈瑞龙一步不让，对，而且这真的是小沈在牢里面空中遥控。宝姐，我昨天不是说吗？小沈跟这个柯文哲在过去几年的时候，把台北市民的利益跟他们完全绑在一起。今天呢，中石化跟这个鼎越就告诉你这个事实。我怎么这样说？现在大家都问了，因为他们今天出来开记者会啊，这陈瑞龙董事长他们出来开，你觉得说，讲话很温和啊，这样一个状况。但简单来说，他今天是装可怜，实质是在威胁你。表面可怜，实质危险。我上面都讲了，我们中石化是上市的公司，我们一定遵守法律的规定。我已经要求承揽金华广场未来施工的所有的厂商，要完全按照法律的规定，一定要遵守主管机关下达的命令，信息很明确。我都觉得你都讲到这一步了，是结果是威胁。宝姐，为什么是威胁？我们就讲，因为目前为止，我们曾经跟他在节目上跟大家说过，金华广场的这个地下室开挖是全台北市最大最深的一个，比101都还要深。他目前为止盖到这个位置来说的话，如果你不再继续往上盖的话，他可能会有公安的问题。对，所以他现在料定你台北市政府不敢让他停工，不敢停，你一定要让我盖到某个程度为止，所以没有停工的问题。所以他今天故意讲这个话，主管机关啊，主管机关，如果我们遵守主管机关所下达的命令啊，所以但是主管机关会下达命令给他吗？你说他赌台北市政府不敢下达命令，为什么不敢下达命令？宝姐，很简单嘛，现在周边的居民怎么说？会有危险啊！如果真的塌了，那怎么办？然后周边居民，我们一直希望金华广场能够让我们这个地方能够重新的这个死灰复燃，有商机啊！议员什么一大堆压力就来了，所以夹当地居民自救。对，他就是现在就这样，你一定要让我盖下去嘛，不然你能怎么办？至少要盖到一定的楼层嘛，对不对？现在连民进党的这个原本许淑华议员就说，你要停工，他现在也说，不然的话，我们先把它安全的这个状况先把它监测清楚好了。为什么？因为显然目前为止的确可能会有公安的问题嘛。所以你说现在柯文哲跟沈晶晶一开始就是要跟北检，一开始要跟台北市政府，他一开始就玩这个弱鸡游戏。弱鸡游戏就这个油门踩到底，我绝对不能退缩。现在油门不放，我就看你台北市政府是搞了半天，
现在是台北市政府要让了。对，所以目前为止来说，他们就料定这一点了啊。停工啊，对，我们遵守主管机关的命令啊。问你主管机关会怎么说？他目前为止面临到的压力是，他不会让他停工的。所以你说今天开这个记者会，原来第一刀砍在哪里？砍在台北市政府，原来这第一刀砍在哪里？砍在蒋万安的脖子上。另外刚刚讲的，你这件事情有两个关键点，两个关键点，一个是你的银行团，第二个是北建。哎，他一开始居然怎么讲？鼎越跟中石化十月初哦，我就已经跟你银行协商了，双方的共识是以当时连带合约为协商基础。对，我有诚意，也有能力，透过市场的资金的调度，让连带银行有满意的解决。所以不是你说了算哦，我们合约协商的基础是十月份的那个基础。另外就是我有钱解决，你干嘛抽我银根？哎，他在跟银行强呛呛，不是你想抽银根就可以抽银根，你要我增加担保就增加担保，更不用讲说，哎，我直接对你北检喊话说，我现在提出抗告，所有的责任你台北地方法院，你北检想清楚。简单来说啦，他今天的讲法是把所有的罪责推得一干二净。跟我们这个中石化跟我们鼎越是完全没有关系的。为什么这样说？他又讲嘛，哎，你扣押土地，我们现在提出抗告啊，所以搞不好可以这个法院这个明察秋毫，搞不好就不会被扣押，所以这些问题都不存在。好，那回到你要你银行团，你要我增加这个担保品吗？哎，不好意思哦，我们当初已经有签了合约哦，你要以这个合约为基础哦，我们都是商业往来哦，你要这样哦，我们有诚意也有能力要解决市场的资金调度哦，会让银行团有满意的这个解决方案哦，所以意思是说，咱叫合约来哦。哦，你要这个增加的话，哎，我是可以增加，但是你要增加的话，我们还是用合约来走哦。所以当时百姓都以为说，哦，今天地方法院出手，你就要收了，你就会说了，没有说联行，我跟你讲，连带银行如果收手了，跟他讲银行雨天收伞，那个多可怕。是，他也告诉你叫伯来哦，对，叫合约来哦，我十一月份已经跟你协商过了。对，所以你看。要我停工，目前为止他们立场，哎，主管机关怎么说就怎么做。土地，哎，我进去抗告，有这个搞不好会回来。再来，你要我这个增加这个担保品，哎，不好意思，按照合约来。所以你看，他每一项都跟你说，不。好，最后还有一个什么？保监他问说，哎，你不是有五亿的这个编列的这个公关费啊？对啊。他说，哎，这个没有编列五亿的公关费，至于其他这个属于这个侦查不公开的范围，就是跟你说没。所以某些程度来说，沈经济说我没有给，没有这个收行贿。柯文哲也不承认，现在中石化说没有这回事，所以就是他都跟你说，我们也是没有，所以等于大家都是口供一致，都是跟你说我们绝对没有付钱出去的一个状况。而且我觉得最妙的是，大家当然好奇说，那这个东西有没有沈经济在狱中遥控的状况？因为吴董在讲，沈经济绝对知道所有状况，而且这个记者会，陈瑞龙以他的个性绝对不敢自己召开，当然他一定是沈经济直接在狱中遥控指挥，他讲哎。沈经济当然会很关心啊，他一定有他的管道可以知道啊。那至于这个会怎么开的，我是跟大家协商，他讲这跟我没有关系，这不是我自己搞的，那不就间接证实有一股大力量在背后遥控吗？简单说，他们都是操控的人偶嘛，一定是沈经济在后面，这是所有的事情都是沈经济说了算嘛。所以今天开这个会要告诉你什么？宝剑也很简单。他现在沈经济是在对外说明，或是在对柯文哲释放一个讯息，我。这个鼎越开发，我跟鼎越开发目前为止都没有说有这个五亿，我们都不会说、哦。那另外一个，我们反正现在立场就是踩到底。你北检虽然要透过终极施压，你要给我扣土地，你要这个银行团对我施压，不好意思，我现在鼎越跟这个中石化我都撑得住，所以请你再撑一点时间嘛。这开的不是就告诉你外界这个讯息吗？他是跟。这个柯文哲隔空喊话，他不是就告诉你这件事吗？柯文哲得到的讯息一定也是这样啊！哦，你还撑得住，你们都没有问题，你或许还可以再撑一段时间。好，那我们就继续撑下去吧。虽然跟你讲，目前为止来说啊，北检啊，他想了很多办法、啊、对这个沈经济终极施压，可是目前看起来啊，今天中石化跟这个鼎越开发就告诉你说，你这个目前为止我还撑得住。那这形同告诉你什么？沈经济目前为止还撑得住。好的，魏晨。真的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我这种外行人，我都觉得哇，完蛋了，他撑不住了。所以今天要开记者会，完蛋了，他撑不住了，才讲说这个东西不是操之在我。我是外行人，所以我看不懂。说，哎，我们一定遵照法律规定，我一定遵照主管机关下达的命令，而且我已经告诉这个金华广场所有的承包商，哎，命令非常确定，我就是依法行政。所以如果金华广场会有停工的问题，主要哎，北检你扣押，我当然就认了。可是按照事中那样讲。完全不是这样子，他是跟银行谈喊话，是跟北检喊话，而且他
他完全吃定台北市了。是，简单讲就是他态度柔软，但立场坚定。什么样的立场坚定呢？以退为进，跟你对干到底。他现在很简单啊，我现在已经盖到我这个开挖率这么高，那旁边附近的居民很害怕啊，你敢停吗？现在如果说我现在提出抗告，如果说你们真的就是到最后被驳回的一个情况之下的话，我就不动。哎，因为是你北检提出扣押我土地，北院核准的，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也只能佩服你啊！我就什么都不动的情况之下，我问你，这样拖下去变成烂尾楼，谁会怕？居民会怕，居民会怕，那谁会受不了？台北市政府会受不了。现在都还没有正式完全停工的情况之下，许淑华议员，我们知道他本来是非常坚持，而且要求停工，要求停工了。他现在已经开始有点，也不能说他转变，应该是说他现在发现，哎，好像这个公安问题真的还蛮严重的。他直接在他脸书已经讲了哦，我再次强调哦，你这个金华城是不公不义的一个公共议题哦，所以呢，应该要接受相关的检验的哦。但是施工区域位于所谓的土壤硬化区，必须确定地基能否承受高楼层的一个建物啊。所以呢，就是要请这个相关单位确保有没有公安的问题。所以换句话说，本来我们是态度很硬的，觉得就说那你这不对，你全部给我停下来，你这个真的要压到底。发现不对呢，现在好像大家都认为这个不盖下去的话，好像对于整个台北市或者是当地的居民来讲影响很大。我们现在不是常讲引用一句话说“穷家雄，穷家无天流”，可是你把政治界的“穷家雄，穷家无天流”，你放到了商场，你根本就小儿科。我们政治界还要留一个存秀，你知道吗？要留一个后路，你知道吗？还要有一个公平，没有。反正你若要我的这个利益，你要我的这个所谓的钱，老子就跟你拼到底了。我都没有想到金华广场会玩到这一步。你要停是吗？你的所有的公安问题，你要给我负责任。是你来动我老沈的命根子，就是我的经脉，那我就动你蒋安的命根子。什么？你到底要不要继续连任？如果当地附近的居民大家因为公安的问题惶惶不安的情况之下，到最后谁会先投降？搞不好是你台北市政府先投降。所以这样弄下去，所以才会说，所以他现在用当地的公安，用当地的舆情，用当地老百姓的这个反应来威逼所有人。而且最重要的一件事是什么？一件事就是现在老沈跟柯文哲这两个人在进去到现在已经快要两个月，两个人其实立场一致哦，他们目前为止还在弄坚持囚徒理论哦，彼此都没有把彼此的一些事情给供出来哦。第二件事情，他们两个现在是亡命之徒啊，对坐一辆车啊，就跟你北检在玩一个游戏。他们坐在同一辆车上，他在跟你北检玩胆小鬼游戏。我们两个亡命之徒跟你拼了，看你可以敢把我们办到什么地步。如果你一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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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压下去，一按一按查下去的话，那你这个大居，你这个金华城，你就放在那边，你可以撑过一年吗？你可以撑过两年吗？台北市民可以让另外一个烂尾楼这样继续放那边再下去四年吗？所以他现在打的算盘是这样哦，我跟你对干到底，看谁先软。好的，慧珍，我看了这一段以后，我觉得他根本就冲着你来了，因为这件事情发生了以后，一直在质疑中石化财务有问题就是你，而且你把很多的财报讲说，你的流动资金这么少了，你现在的约当现金只有50几亿啊，你的短期要付的债务就190几亿了，你如果真的有一点闪失的话，你根本不可能像你过去那个手法，就是我要借新还旧。他说哪有？我的财务健全，我有能力调动资金，我也可以提供连带银行满意的解决方案，我有余裕应付营运需求。他余裕是多少？从头到尾没有讲。我跟你讲，今天记者会其实就有记者问他几个问题，包括你372亿元的购地款，你是真的有完全交割吗？你有把372亿元真的每一笔钱都已经还给金华城，才有完成这个过户吗？他们哦，对于这个问题，你知道他讲的很有趣哦，他给了一个答案，他给的答案什么？他说哦，这个2021年11月都真金白银存进信托专户才过户，毋庸置疑。信托专户从头到尾只有40几亿，我现在跟你讲的是全部购地款372亿，所以他们针对这个问题，其实今天在记者会上是避开了，避开的没有回答。宝杰哥，而且他今天陈瑞荣讲说，哎呀，这外传说我们有编了一个5亿元的一个公关费啊，绝对没有这件事情。我们现在把财报翻出来，确实不是5亿元，是多少？4.76亿。
哎，这个是他们自己财报，你们看第九点，他写得很清楚，合并公司与金华城有限公司购买土地，于民国108年10月30日签订不动产的一个买卖契约书及增补协议书。增补协议书，其中前述之增补协议书，至民国113年6月30日，合并公司已经支付金额为476190千元，换句话说，4.76亿元。哦、OK， 那请问这4.76亿元是什么？是拿来干嘛的？是拿来干嘛的？不是很奇妙吗？而且是在今年6月30日之前已经完全支付是这一笔哦。当然，他的款项也许不是公关费，但是他怎么可能用公关费？所以，但是他讲得很清楚，这一笔就是增补协议书。那什么叫增补协议书？我那个苏慧议员之前有讲过，他原本他卖地给那个的时候，他们是用560%，所以他给的这个相关的合约什么是560%，但是他其实中间有个条款，什么条款呢？未来如果有机会容积率增加的情况之下的话，他要再给这个额外的一个增补协议书里面额外的一笔钱，他多给钱，要多给钱，就是那5亿呀。他先跟你说不是5亿，对，不是5亿，因为上面写4.76亿，没有，可是这个是到那一年底付的钱哦，对，第二年可能还有继续付哦，还有别的钱，因为他写得很清楚，说到12月31日止，本公司已付一笔付，对，但他没有说全整个金额只有这样，对对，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是写说是113年6月20日，所以今天他们睁眼说瞎话，对，但是他可能说我们不是公关费啊，我们不是5亿啊，确实不是公关费，不是5亿，是一个叫什么增补协议书里面的4.76亿，当然他可能有更多的话，但不管怎么样，其实我们现在就把这个我昨天请我们制作单位做了一个表，简单来讲，他全部都在玩搬钱的游戏，这个所谓的鼎悦公司，他资本额从头到尾就只有1亿，就是你中石化拿相关的土地不断的去增资到把这个资本额灌到所谓的350亿，然后呢他就说他有把375亿付给所谓的金华城公司，妙的是在哪里，他们付款的一个的时间点是2021年11月，这个星光跟星光人寿连带银行给这个给鼎悦的也是2021年11月，所以你看哦，连带银行149亿一马上给鼎悦之后，鼎悦就马上把这笔钱还给了金华城，给金华城就算了，因为你这372亿你购地款应该给他了嘛。妙的是金华城一拿到这个钱之后，马上回给他的原始股东中工跟那个亚太工商联，亚太工商人也是中石化。换句话说，他绕了一圈，中石化拿土地灌钱给你，绕了一圈从银行团回到中石化，又回到了中石化。所以从这边就看起来很清楚一个事情，从头到尾他玩的游戏是什么游戏？创价，然后不断的透过借贷的方式告他，其实那个增资是要告诉银行团我有这个能力，但这个能力是从银行团骗出钱来，最后钱又回到中石化。好，水舞蹈。我对你的佩服又如滔滔江水，你昨天就觉得怎么会在这个时候开记者会，而且如果银行端要你抽你一根，要你增加担保品，要你提前换款，你照办就是了。今天嘴巴讲得很软，哎，我们完全依合约形式，第一个依合约形式，没有想到我开辟了一个战场，我直接跟你台北市呛虾，就说你只要敢给我下达命令我就服从，这个后果你可能要自负。第二个就是我跟你银行端讲，我们都已经签过约了，我们按依约合行，代表不是你银行团说了算，真的像你昨天说的，他直接跟银行团，直接跟北检呛虾嘛？虽然今天的这个记者会只有两个重点嘛，哈，一个就是针对台北市政府的停工与否的这个争议嘛，我看你敢不敢停工？这一件事情，所谓的这些整个的地块有可能会破裂嘛？对，或是那些的水泥的那些基桩会破裂嘛？对，如果产生破裂的话，哎，就逮起大条了。而且你昨天做了一个判断说。以陈瑞龙的个性，他绝对不敢自己开来这个记者会，而且他今天虽然讲得遮遮掩掩，我一听那根本就是小声指挥的嘛。第二段再跟你解释他今天的记者会内容，他今天记者会只讲一句话而已啦，一句话什么话呢？他说很简单，他一切依照合约办理嘛。这个话就是陈瑞龙的老套，陈瑞龙公务员当一辈子最会讲的事情，就是依照合约办理。那问题是依照哪一份合约办理？对，依照银行的联合贷款合约办理，联合贷款合约办理的总额度就是149亿，这个合约办理。问题是联行银行团为什么要开会，要做成总决议，要你这增提担保品啊，然后又要你提前还款，对，提前还款到明年11月5号到期的合约，提前到今年的11月
那这个就到底这两个是什么评估呢？就是有风险。对。那什么风险呢？风险很简单嘛，就是你今天台北地检署跟台北地院已经申请了扣押你的土地。对。它扣押土地在银行团的概念来看的话，你本项计划有无法执行之风险嘛？对。这是最大的问题啊，所以他提出一个去抗告嘛。所以今天陈翠蓉讲话讲很大声，因为我是银行团，我就一句话告诉你。你当你这个抗告没有完成以前，只要台北地方法院继续扣押你的话，你该计划就有无法执行风险。对，因此我用那么高强度的方式对付你，要你用你有最合约里面有一条叫做加速条款，提前一年，11月5号变成今年还款。可是照你这样讲，这个不是普通的。那中石化跟小沈到现在还是不让啊？那个是另外一回事，因为他今天我先解释合约嘛，他今天讲合约嘛，我说我把合约讲给你听嘛。他必谈的这个台北市这个台北地方法院扣押土地而造成整个计划的风险的这个事情，他没有谈嘛。那银行关心什么东西？银行只关心风险嘛，所有的放款就一个就两个风险，就风险跟安全，其他都不要谈。你搞工，你瓦搞都不好，就是我怕风险，我要求安全，就那么简单。那你现在就是说，你开了半天记者会，风险一个字不谈，你就好像一副你抗告一定会成功的样子。那抗告再讲嘛，好，那问题再来，还有一个最大最大的事情，我想坦白的，到底是他是跟银行团再开记者会，是这个对象对不对？合约是跟银行团签的，对不对？对。但我问你，我但是在这个节目里面，我跟世聪兄有一点意见，有点不太一致的地方，就是说是谁做这个决策的？世聪认为说，哎，这个你这个烂公司，哎，那种差不多的。我也这个技术上，以世聪兄的这种高才，就金融的认识，我完全同意。银行团自己会做决定。银行团，但是，我今天看完了，我要提醒陈瑞龙，不是银行团，金管会是金管会的政策决定，这个有金管会的政策指导原则在里面。所以你今天陈瑞龙的记者会开错对象了，你的对象在金管会的正确决定，什么决定你知道吗？就是抽你这些家伙的银根，就这么简单。那会抽到只有这一份合约吗？当然不是啊，这慧珍讲了100次了，他到年底有很多借新还旧啊，对，通通抽，你怎么办？通通抽，当然通通抽，我借新还旧，我旧的新的不借，你可不可以？因为你这个企业，因为本案造成的风险，造成连带的风险之外，而又造成了整个企业经营风险啊！我风险是扩大论的嘛？我扩大论的情况之下，你的银行的金额，因为每一家上市公司，我告诉你都有一个特性，都有每天有到期的银行的合约嘛？对，都时间到了还，就时间借新还旧，借新还旧，这是很大。那这种公司基本上哈。大概有100多个合约以上，对，因为3亿、5亿、2亿哦，这样转来转去，每天呐、啊，大概差不多3天到2天就来一老板就要盖章了。我上市公司我太了解，这个公司差不多最少100个合约以上。那我现在如果是金管会的执行决定，请问你金管会政策决定那个合约你能够还吗？不能吗？通通给你抽单子，所以很简单，全部的不行，通通要演，我通通不准许，一个礼拜内提示，对，都全面来了嘛。你下次开这个会就不是这样子开法、啊，下次就是到证管会、到交易所去给我开会，跳票开会，那还跟你客气，银行就给你嘎票，你都要乖乖的。要走得这么狠吗？所以我们在测试嘛，如果是银行团针对单一合约的处理，你是说还是金管会？今天中石化耍狠，接下来你会看到。尽管会更狠，对，所以我现在讲到说，你今天如果陈瑞龙是对的话，就叫做银行团的单一合约，那个也要抽。然后另外一个更狠，就是说是全面性的封杀你这个集团的话，这是金管会的政策决定。你再说一遍，全面性封杀。全面性封杀的话，那就是金管会的政策决定。那个是我讲的后者发生的话，我就告诉你陈瑞龙，因为陈瑞龙是我老朋友，你今天开记者会的对象开错了，是要跟金管会主管机关开会才有意义。好，玉凤，是这个是打到现在
有必要打得这么愁惨吗？我看过最狠的动作都出来了。今天来讲的话，陈瑞荣他们今天开了这个记者会，问了非常多的问题，但是呢，很多记者在现场都直接抛他一句话，你就实问虚答嘛，怎么样？你就是告诉大家你要不要停工嘛。然后呢，这个现在来讲的话，这个状况如果扣押的话，因为他这个土地已经是被扣押的情况啊，那会不会对你的集团造成影响？哎，他还谢谢记者，谢谢你提醒我，我们会去研究。谢谢你提醒 我。然后呢，下面就有记者讲说，你问了那么多次，实问虚答。陈瑞荣竟然拿着麦克风，听到就说，哦，我相信我们并没有实问虚答。我告诉你，他们现在就是耍赖。我要补充一个，陈瑞荣师的师父是谁？他师父是萧万长。对，萧万长被人家丢鸡蛋都在笑。陈瑞荣没在怕的啦，真的，他们这一脉就是这个样子的啦，就是这样子哦。哇，今天来讲的话，我觉得真的是来讲的话，是最实在的一件事情。我就是耍无赖，不然你拿我怎么样？耍无赖。现在来讲的话，大家可能没有去过金华商场那边看，你远远的摄影镜头只会去从高点往下拍，你知道吗？那个金华广场的斜对面还有另外一个工地也正在盖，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你台北市政府敢不敢让它停工？不敢吗？你让它停工的话，那对面那个要不要继续盖？那对面那个跟那个没有关系哦。你现在来讲的话，大家想一件事情，我们跑房地产听过一个很可怕的一个案例，你想想看哦，在一个沙滩上面，现在金华广场就是那个沙滩上面，你把脚踩到一个窟窿里面。你这个脚不是踩下去十公分，你这个踩脚是踩到地下七层楼。你现在不盖了，脚抽起来，旁边还有其他的工地正在盖。你要是在这个沙滩里面，你这个沙子慢慢的，连续壁撑不了那么久的啦。整个摸下去之后呢，有建筑专家告诉台北市政府一句话：你敢担得起南松山全面改建吗？你敢担得起吗？已经担不起的嘛。所以现在来讲，蒋万安逃开莫雷修啊，你叫他停工，他也不敢停工。然后今天陈瑞荣跟他们鼎院来讲的话，就是告诉大家一件事情，我就是耍赖，不然你们奈我何？好，师妹，本来以为我说这个战争应该什么？应该是整个新华城，或者是整个这个所谓的这个中石化，你是跟谁？你是跟这个匪检，你是跟这个所谓的检调来对干？我没有想到他们今天开了一个战场，他们今天要杀的敌人是台北市政府，杀了这个台北市政府。他就是吃定你台北市政府不该有作为吗？当然是啊，因为蒋万安市长针对这一件事情一定要不要嘛，从这个法院裁定扣押金华城土地之后，他的态度是什么？他完全没有态度，而且不止这个，不止扣押的时间，在更之早之前，其实包含钟小平议员还有很多的议员早就已经提醒了，如果已经包含前任的市长、副市长跟都发局局长都被列被告，而且前兵役局局长都承认有行贿，代表那20%的容积就是不法获利，你应该要有准备，就已经建议他要停工了。可是他有很可怕啊！现在讲停工会有公安问题，连接许淑华都说：“哎，你台北市政府相关人员要给我盯住。”没人能够承受，哎，等于说我给你绑结乖啊！我跟你讲，为什么会这样子嘛？因为你没有做好准备嘛。我刚刚讲的，早在一个月之前，大家就已经提醒你，这是不法获利。你接下来台北市政府怎么对金华城，你要有准备嘛。结果蒋万安去做什么？蒋万安去有一个这个委托研究案，研究说金华城如果停工之后的话，法律效益会怎么样？他去做这个研究啊，他不是去做。刚刚大家所说的安全问题，所说的安全的问题，你应该先去了解说，他现在开挖的这么深，如果我们现在要求他停工，相关的公安问题，如果外经传后啊，你今天出来开这个记者会，我就告诉你，我就停工，因为不会有你讲的这件事情。金华城，中石化会不会吓到？会啊。会知道说台北市政府是已经准备好的，没有备案，是不能够让你糊弄的，对不对？可是没有，现在完全不晓得。现在包含刚刚许淑华议员所说的，必须要找什么土木技师工会去做研究，这早就在之前就应该要先做的事情，台北市政府做了没？没有，没有做嘛。然后就在那边担心，所有的事情都要有法律依据，不然我们就不会像现在留下来的烂摊子。我就算要让你盖。我也要有一个心理的底色，我要让你盖到哪里？没错，我觉得这是台北市政府之前就应该要做好准备的，而不是摆烂在那边嘛，一直讲说人家问他说金华城怎么办，他就说、哦、我就依法行政啊，我就配合办理啊，我就配合调查、啊。但这件事情绝对没那么简单嘛，所以今天金华城今天中石化出来开的这个记者会，就两件事情嘛，就是第一个。
钱的事情你不给我，对不对？可是我告诉你，我跟你签有合约哦。现在主管机关没有叫我停工哦，所以你钱不给我，给我断。主管机关是不是？你蒋万安不敢，我就呛呛，我就笑你小孬孬，因为你怕我公安问题，旁边都垮，你也没做好准备。你说今天这个记者会是呛蒋万安的？是啊，反正就你也没有准备好啊。我告诉你，有公安问题，所有的议员也说对。如果真的有公安问题，那我们确实要对停工这一件事情要再做准备。那我要问，握有市政权力可以去调查到底有没有公安，到底是不是如中石化所讲这么严重的人是谁？是台北市政府嘛？台北市政府做好准备没？没嘛，因为他们一直依法行政，一直配合调查，没有任何积极的处分嘛。所以今天开的这个记者会完全就是在打你脸，笑你蒋万安完全不敢处理。